Stephen, when the snow lay round about, deep and crisp and even, brightly shone the moon that night, though the frost was cruel. When a poor man came in sight, gathering winter through. Joy to the world, the Lord. Sleigh bells in the
watch out. You better not cry. You better not pout. I'm telling you why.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He's making a list and checking it twice. He's gonna find out who's naughty or nice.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He sees you when you're sleeping. He knows when you're awake. He knows if you've been bad or good, so be good for goodness sake. Oh, you better watch out, you better not cry, you better not pout, I'm telling you why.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With little tin horns and little toy drums, rooty toot toots and crummy dum dums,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And curly head dolls, toddle and poo, and elephants, boats, and kiddie cars too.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The kids in girl and boy land will have a jubilee. They're gonna build a toyland town all around the Christmas tree. So you better watch out, you better not cry, you better not pout. I'm telling you why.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He sees you when you're sleeping. He knows when you're awake. He knows if you've been bad or good. So be good for goodness sake. Oh, you better watch out. You better not cry. You better not pout. I'm telling you why. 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Santa Claus comes tonight.
Here comes Santa Claus, here comes Santa Claus, right down Santa Claus Lane. Vixen and Blitzen and all his reindeer are pulling on the rein. Bells are ringing, children singing, all is merry and bright. Hang your stocking and say your prayers, 'cause Santa Claus comes tonight. Thank you.
11 girls are dancing, 10 dogs
pipe was playing. Eight maids are milking. Seven swans are swimming. Six geese are laying. Five golden rings. Four calling birds. Three French hens. Two turtle doves. And a partridge in a pear tree. On the 12th day of Christmas, my true love said to me, 12 cats meowing, 11 girls are dancing, 10 dogs are barking, 9 pipers playing, 8 maids are milking, 7 swans are swimming, 6 geese are laying, 5 golden rings, 4 calling birds, 3 French hens, 2 turtle doves, and a partridge in a pear tree.好啊，吴白露的爱与美，上一次咱有讲到现实主义跟理想主义哈，啊，在美术的过程里面哈，我今日要分享的是20世纪，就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哈，结束的时阵，啊，在存在主义继承了超现实主义，超现实主义呢，成为世界哦。存在主义变成世界的主要哲学体系，好，而且的贴合，哦，因为时代安尼滴滴进步来，艺术咯，马云成为一个重新整顿哦，重新整顿世界的方法，使世界超越了它原来的形式，哦，我再讲一解哈，艺术。可以成为一种重新整顿世界的方式，使世界超越它原来的形式。哦，啊，最近哦，看到电视报的小猪回家啊，小猪回家，嗯，啊的，这原来是一个艺术的一个创作的力道诶，好，哦，啊，大家家的。搬桥的时阵吼，哦，噶呢，卡车呢滴滴运来小猪吼，啊，伫足短的时间，都要甲摆做一个台湾岛，啊，每一只小猪呢的方向，啊，伊的头都朝向总统府的一个目标吼，啊，那个摆出来，哦，足高级的啦。那后续哈，这个艺术的形式哈。会阁继续哦，啊，期待哈，哦，咱阁拭目以待哈，哦，啊，做趣味的对吧哈？艺术里面实在是有好多好多很有意义的迄，那个背景诶，迄，那个力量哈，哦，那个 power 那个底下，啊，即马的讲到哈，讲存在主义啊，哦，啊，伫第一波的活动来对存在主义思想，例如说齐克果。啊 ，Husserl，OK， 还有 Heidegger， 海德格哈，啊，因的开始著作啊，吸引当时的年轻思想家，像讲沙特、萨特，哦，啊 ，Ponti 庞蒂，哦 ，Michel， 在哲学思想家注意了，啊，一，那个东西哈，欧洲。有新的一代心理学家，阿玛渐渐脱离弗洛伊德的理论，而迈向一个新方向的探测。哦，奥杰的新的方向要出来。啊，过来呢，出发了哦，在30年代，啊，过来进入40年代，然后就。对上存在主义，对存在主义的重视，有关存在主义跟超现实主义的关系，我们可以从当代艺评家哈啊以下的话，啊，我来个分享给大家听看卖啊。一种看待存在主义的方式，是同时视其为超现实主义的延续。OK。和超现实主义的反动，反动就是说
头前迄个我爱甲反动 ，OK， 两者相同是对这样子的主观意识哈、哦、一种重视，啊，无相款的呢，即使是把非常困难去掌握存在主义强调概念的事实，而不只是在现实上，同时也包括在现实的责任上。哦，给是是安尼呢，给是的思想背后是安尼，不只在现实上，同时也包括对现实的责任之上。给是不只是立着于现实，而且在现实的责任之上，哦，这句我拉加亲讲起来，就是有一个责任感，哦，啊，更加轻松嘞。来看咱最近社会三只小猪，哦，三只小猪，我今麦个搞外抖音坑出来哈，哦，啊，这个也是我在猪年2006年的创作《拾荒》的独白，啊。来，个继续欣赏一百五百路的油画 ，OK， 好。好啊，咱头都要看到我的小猪哈啊，我家己感觉真趣味，也很喜欢啦哈啊，所以你嘛，用趣味的角度来看哈啊，即嘛呢，从另一个角度哦，要来看讲超现实主义强调的是什么？超现实主义是强调内心的世界，好。我的小猪有一个拾荒的独白，还没有讲出来的一个生命的意涵，哦，那就是表示内心的世界，非由意识交织成梦境之内在生活历史的世界。哦，超现实主义者，哦，是将意识和非意识的现实溶解成绝对的现实，一个超现实 OK 重建一个人心理上取代生理上这个问题，这是超现实主义的解释。好，啊，存在主义，哦，强调的是现象的领域，它是基于存在于人跟人、人与物、人与时间、啊，跟对情况之间的复杂关系。存在主义是一种很复杂的一个关系，啊，此情况又包括了许多的因素哦，它永远存在着一种情况下，除非它是存在这个世界中，它是不被视为存在的。我这就听下来哈，也存在，除非说它不被视为存在。哦，啊，这是一个做孤立的思想的一个革命，在这个20世纪。这时阵，啊，存在主义还是现象学对梦的分析，不但视为非意识的显示，而且同时许多超现实主义的绘画著作中，哦，在清晨的时阵，哦，啊，这种现实啊跟梦境，哦，弗洛利伊德，哦，他都说到解梦嘛，哦，梦境的幻想中有一个
明确的领域，而且同时也视其为世界中一个特别的生命。存在主义是这种思想，换言之，当作一个特殊世界中的生命和特殊的方式的存在。班斯华格认为说，这相当于在说梦中我们看见完全的人在一个不同存在形态下，他全部的难题超过他清醒的时候。咱做眠梦哦，艺术呢，艺术吼，在存在的意念上，不是被当作一个表演的直觉舞台，而是被当作为存在本身的重要证明。伊嘛同时也对自然、对历史、对超越的密码，是人类一种观察的方式，人类超越他的密码，因的透过负面的象征而使超越性的性质被它显现出来。卡缪一共也是使人类反叛世界的面貌，艺术家呢试着重新去草构，就是草草的来解构来草构他面前的世界。艺术家把面前的世界这样草草草草就把构筑起来，并给予他风格的和谐和统一，这世界所欠缺的，讲艺术家以后世界所欠缺的东西，就把他用一个风格来把统一，给一个有一个和谐这样的状态。为了这样子的目的，艺术家选择的因素主由来要求一种创作，创造一种价值的继续。 OK， 艺术家用觉察呢，用感觉呢，想要在这种历史的变迁中要来拯救。艺术家艺术上有想要一个拯救呢，根据这个观点台湾社会有政治活动里面你给他趣味的观察很多创作力在背后在酝酿在造出来这后面是很多艺术家大家在那共同在那用很简单的一个艺术语汇用行动来给它展现出来根据这个观点也是艺术可以成为一种重新整顿世界的方式，也是的可以成为重新整顿世界的方式，使世界超越它原来的形式。当代艺术的方向刻意舍弃对现实的模仿就是基于这点艺术的创作为今日我为民带出来的小猪我的小猪一天油画这是今日的油画主题现在又秀出来要让大家再看一下好好玩哦又可爱 OK 在这呢
艺术哈，讲起来艺术嘛是一种治疗，哈、哦，不用靠药物，阿兰马用伫艺术来得获得健康跟快乐的重新整顿。啊，像我的做爱画图诶，啊我。很真好，真知己的朋友，美彤、Miki 哈，阿伊就讲，哦，我实在想无呢，阿乃遐尼爱画图哈，阿、哦啊、我真是是非常非常喜欢画画的哈、哦，啊，这种画画原动力，阿、啊、有他都讲过，迄、那个艺术在创作，一生命，一不同的意义哈、哦，啊，一种超越。阿内天尖山，女孩子安静的天尖山，阿是修改伊的衣服，啊安静的绣花，阿是讲天金皮啊，哦啊一尖一尖，这种想款嘛是一种艺术治疗，艺术治疗的层面非常广，非常广。素材嘛，足济，像迄纸黏土，啊，我嘛足喜欢捏纸黏土的呢。我也去观察，哦，像讲我饲过小金鱼，那小金鱼游来游去，诶，我安静的时阵，个小金鱼捏做立体的纸黏土，啊，这种快乐就会存在我快乐的小猪铺满来的，我自己就可以用得上。啊，这些小朋友细汉的时阵。想看嘛，最爱画画，啊，最爱画图诶，好、哦，啊，真安静画图，真快乐的创作，这种宝贵会伴着他一生一辈子，啊，这个时间来得会丰丰富富，哦，啊，是不是做奥妙？啊，唱歌呢，好咱丹田啊，从内心里面来发声。享受迄个快乐的时光，啊，这种美丽的时光，啊，都爱个捡起来呢，吼、哦，捡起来做一个能量，嗯，台湾大家要愈来愈好，都爱有一种快乐的因素加成分，啊，滴滴加捡起来，吼、哦，啊，共同来凝聚。一个快乐的波导，安尼，您讲是不是足好的咧？吼、哦，啊，艺术也一种超越。吼、哦，啊，你个讲到哦，伫甲艺术的接触的当中吼、哦，存在主义伫文化有不同的领域里面也有特别的、哦，就伫文学啊，伫戏剧啊，散花吼、哦、出来足侪的分支诶。大部分来说，许多存在主义的人，都是作家，甚至于说，正式的哲学家，还是艺术家。啊，在这讨论到这些人的作品内容跟一些特征，艺评家葛林，他有这样说，怎样说呢？好，咱来听看看，啊，就做今日节目的一个结束哦，伊讲，伊拢坚持，因的教条主要是乐观主义，人创造他自己，因为总有另一个机会，啊，一直直到死亡。当然，他们会说，根据他们宽广的人性，他们探测到人类生活的遥远角落，哦，未经记载的。恐怖和变态出自绅士型的胆小那一种俘虏，当然他们以诚实及无情去曝露欺诈与为善中的中产阶级人性尊严，这种言论是一种为善绅士，你说的，但只是为了这一种人道和诚实，他们被责骂得像一个变态者，偶然
像一个禁绝者、哲学虚无主义者和艺术的畸形者。因此最后当话传来传去，注定人类毁灭的每一篇论文都具有狂暴破坏特征的。好，咱今日要到这，好、哦、啊，要来做一个结束。啊，明仔载呢，看我阁带出来什么样子的话题啊，提什么种的作品来和各位见面呢？咱期待明天。OK， 时间是5:44，说拜拜，再见。OK。